头条开讲，我们要冲百万订阅哦，所以请大家一定要赶快订阅起来。美国啊，你啊被讲说哈，是不是德不配位呢？现在美国拜登啊可以说是内外夹击了哈。国际上呢民调很差，那国内的部分看到美国现在呢是物价飙涨，美国媒体也提醒说，你以后买菜啊可能要花更多钱了。美国特别有点出来说，有六种食品要涨价，这些东西啊都是美国人天天要吃的。牛排、鸡肉、美乃滋啊、鸡蛋，还有谷物类跟蔬菜等等的牛肉跟小牛肉价格，在过去一年上涨了20%。那当然，疫情就是牛肉生产大减的很大的原因，所有肉类都受到影响，包含海鲜跟猪肉等等的。而且呢，美国来看到现在呢，来看到哈，收入下降的小企业比率呢，也升高了到33%，是2021年2月以来的新高点。大使你怎么看？就是美国这个地方看起来，拜登啊，好像也要快要期中选举，也是不会太好看吧？哦，这个我以前在美国，我一共加起来住过8年半，在不同时期哈。他美国我真的无法享受会有今天，嗯，因为美国就是一个物产非常丰富的国家，物资都超过所需，你只要进去他的任何地方哈。这个这些尤其超级市场，哎，可是东西你看一下我们的若代都是空的，对，它以前我的印象都是满的，而且呢物美价廉，很便宜。我1989年第一次到芝加哥，我觉得美国东西怎么这么便宜啊 ？OK， 那当然后来也慢慢有涨哈。那这些今天的状况，所以我就不太相信。我说怎么会有这样子？美国感觉上这个，你看它的中西部的农田啊，那个是要机械跟飞机去耕种的。因为太辽阔了，然后他有些养这些牲口的，养这养牛养羊的哈，一望无际。你因为我在中西部待过，你像比如说 Illinois 那个这个玉米田啊，你到这个 Nebraska， 你去看他，或者 Kansas， 你看他那个牧场都是一望无际的。我有一次在 Kansas 开车啊，因为走到那个牧区里面去了，结果就是。大概前后没有任何车子，然后晚上，然后我跟我太太开车开那边，我就突然有个错觉说，我跟我太太讲说，我们是不是在海上啊？就你都感觉到你在海上一望无际，然后两边都是牧场。但是美国这个真的是啊，得天独厚了。那今天怎么会搞这样？那我最近就一直在看美国的这个电视节目，发觉还真的是这样。然后呢，买不到足够的东西，然后很多架子呢都空了。然后我再看下面那些哈网友的哈，就是说看新闻网友那些留言，他说留言有几句我记得很清楚，他说有人说你如果花很多力气终于找到你要想要买的东西的时候，你会发觉那个价钱哈比以前呢贵的不晓得多少。另外一方面他说连那个量哈也变小了。所以说他们这个在开玩笑，像 Fox News 他们就在讲了好多故事，就是说他们的父母亲是从古巴或者从那时候的苏联逃到美国的，就是因为那时候古巴跟苏联的哈去店里买东西哈，价值都是空的，很向往美国的商店哈，东西都塞得满满的。那现在呢？那他们就说他们没有想到他们会有一天啊住的美国哈也会发生他们以前几十年前住在古巴跟苏联的同样的情况。那我觉得美国出现这个情况应该是更不可原谅，因为别的国家没有这样子啊。对不对？你看我们亚洲国家有这样子吗？对，你看大家都还是这个生活的都很好，怎么会这缺的这么如此？当然，我看他们讲的理由啊，就是说这个整个的这个生产过程中啊，有一个就是缺工。有人说缺工，我就是没有工人，就是说都生病，或者说啊在隔离拖累了。哎，那这是一个问题，就是说在这个所谓的上端的问题，上游的问题。另外还有一个就是物流。那美国说缺80000个卡车司机，哇，那司机都哪去？他的司机有的不来上班了，有的就生病了。所以就是说这几个因素加起来啊，那他们就在怪拜登，他说拜登没有办法解决这个问题，而且他做了很多这种哈，这种所以怎么讲呢？就是说保证到最后都没有落实。嗯，他说不要担心啊，再过一阵子啊，这个事反正他解决啊。他觉得我会直接跟那个几个大这个食品商好去谈，都是他们在那边中间搞鬼，结果呢情况越来越严重。另外一个最大还有一个问题就是飙涨，缺货再加上涨价，你想想看这两个加起来，
现在美国啊，有些地方真的是很糟糕，而且是越贫穷的人哈、啊，越比较好收入比较低的这些区域的人啊，他受到的这个苦哈、啊、更大。嗯，有钱的区域或者比较有钱的哈、啊，美国是分得很清楚的，是。这是有钱的城，这是穷人的地方，这是比较中间的人的钱，分得很清楚。就越穷的区域的人哈，他哦受的影响更大，所以这个可能是美国，我认为就是说1930年代这个经济大恐慌以后，大概从来这个中间从来没有经历过的。美国人过了几十年好日子，今天居然会出现这种他们都难以相信的事。就我自己来讲，我也不太敢相信，可是我就一直看美国的节目，我就觉得哇，真的是这么严重。真的，你想想看，这么富裕的国家，这么辽阔，土壤这么肥沃，现在架子上买不到应有的食物，这个真的有的时候真的是我觉得难以想象啊。是美国就被说哈，这个疫情没有管控好，所以呢害惨了自己哈，都被大陆说你就自己当躺平族，然后怪中国大陆清零的政策，有道理吗？另外再来看到说呢，所谓呢让美国很惨的，就是说你的其中选举恐怕真的会受到很大影响。问一下汤老师哈，因为呢现在呢受到影响的小企业主要是聚集在哪里？很多都是民主党自己的执政县市，比如说底特律啦、巴尔的摩啦，还有路易斯威尔啊，这都是民主党的哈。另外呢还有讲说，这些城市至少有40%以下的小公司的收入是下降的。另外再来看到是说，你拜登啊常常都说要给他们什么样帮助，但是呢就是被打上大问号，你又在画大饼吗？比如说呢，拜登之前曾经说要买5亿剂的试剂嘛，现在就被讲说这个有一些缺啦，没有那么多啦等等的。然后1月13号的时候再宣布呢要来发放 N95 的口罩给美国的民众，但是你真的生产得出来吗？真的会不会又跳票了？其实已经跳票了啊，已经跳票了。意思就是说，现在大家对拜登啊确实都缺乏信任感。我看到好多媒体啊，他们在讨论一个什么问题呢？他说为什么拜登的民调会那么低？因为他是怎么样呢？是说在一年内啊，上一次是做100天的时候还算好，那现在一年内啊，这个民调啊要超过这个他的这个民调下降的这个速度啊，要超过以往的总统。所以说这个让人家感觉到呢，这个确实他已经是好像已经一半跛脚了啊。嗯，当然这里头原因很多了啊，有内部的，有外部的。我觉得很重要的原因还是他这个接续了这个川普的这个中美贸易战。你这个中美贸易战这样子一搞，变成你自己拿石头砸自己的脚，意思就是说这个导致的通膨，使得他们的这个老百姓的生活呢受到了非常重大的影响。另外呢，就是你的疫情，因为这个美国呢，它是强调自由主义，而且这样子的话呢，而且又是一个这个联邦国家，所以说呢，它是小政府大社会，意思就是说你这个政府啊，你管的东西越少越好。那你像比如说他们这个为了打疫苗的事情，为了戴口罩的事情，也是吵得不可开交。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那你说你这个疫情你要怎么样来控制，这是非常非常困难的事情。那另外呢，你对外呢，你现在又说好你要这个还是要继续当领导啊，当霸权，然后呢你要对那些啊好像是跟你不合的或者意识形态不同的国家，你都要强力的来对付他们。那所以说像这些种种全部加在一起，那当然人家会觉得说你现在要搞到这个地步，我觉得就四个字，咎由自取。你自己找来的，意思就是说如果说你跟其他的国家你能够和平相处的话，那你当然美国今天绝对不会落到这种地步。那所以我说现在的这个美国呢，它可能必须要深刻的反省。而且最近我又发现一个现象啊，好几位美国的学者啊提出警告，他说啊，这个美国内部的这种对立的这个情势啊，已经濒临内战。什么叫濒临内战呢？他就说他把这个现在美国的情况跟以前美国南北战争的情况做比较，他说哎呀，很多地方都很相像啊，就说这种冲突呢已经变成信仰的冲突了，最后已经就不可弥合了。而且他说可能的这个引爆点在哪里呢？引爆点就在选举，要不然是2022，要不然是2024啊。就是说你如果说有人有候选人他再度的跟川普一样
说我不接受败选的结果，好了，这个东西可能就变成一个导火线，而这个导火线呢，就可能星火燎原，那这个东西就不得了了。那这个其实这个不是我的意见，这个是我参考了很多美国学者的意见，是他们自己提出来的这个警告。他说现在已经走到这个地步了，那所以我觉得这个也是不但是美国自己要注意，我们旁边的国家其他的国家，因为受美国的影响那么强烈，所以说我们也必须要加以关注。是啊，美国的政局哈，这当然是攸关全世界。现在呢，拜登可以说内外哈都是夹击，而且蜡烛两头烧，自己呢党内呢还有很多的杂音。我们来看到，就是拜登最近呐哈有一些很激烈的演说，他是为什么呢？因为呢要进行改参议院的议事规则，主要原因就是呢，这个法案呢本来是怎样要60%的议员通过才行，那他要改成就是过半就好了哈。但结果呢，他就发表激烈演说，就把呢所谓的反对投票的改革者比喻是南北战争当中的种族隔离支持者跟叛军，讲成这样。那自己的支持者则是呢民主的民权领袖，还有废奴主义者。结果呢，让很多人很不满。比如说参议院少数党的领袖麦康奈哈，他就说拜登啊颠三倒四，不正确，而且配不上总统的地位。而且民主党的党鞭呢，来看到是杜宾，他也说，拜登，你的言辞真的可能有点太过分了。我想问一下亮哥，你怎么看？自己呢，这个是觉得说被阻挠了，意识被阻挠了。本来要60%的票才能过，他说不行，我们改50票过，过半51票就可以了，结果被大家骂翻。他不只要修50票，而且还要把那个意识阻挠那个菲利巴斯特废除啊。嗯，这个美国事实上国会很少在对程序做大规模的翻修了。因为那个等于是一种传统，大家的默契啊。哎，这个200多年，为什么你要改？而且他自己还当过参议员啊，而且他现在还搬出内战，什么南北战争是真的要开战了？不，当然就是错误类比吧。Okay. 所以，因为学界可以这边去说啊，你是总统哎，学界可以去夸大危机感啊，你总统要凭事实来讲嘛，啊，那所以很多参议员就觉得，哎，拜登你好像我不认识了。我跟你认识30年，在参议院，你从来都不是那么激进的人啊。那你现在是怎么回事？而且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他提出来的政策跟议程太左了嘛。就是连民主党的人，比如说曼青，来我们看，包括曼青还有希纳马，他也反对，那连自己民主党都反对，那等于就是不会过了嘛。这不是、啊、他这2票都没了。是啊，就是你参议院你还是要51才能够过啊。是啊，那即使50比50啊，有副总统啊。可是不管怎样，你就是不会过了嘛，因为这2票都是民主党啊。没有，现在是48，根本就不会到那个副总统投下那一票，因为这2票都没了。是吗？所以我就说你这个不是自取其辱吗 ？OK， 就是你连这2个人都没有沟通，然后就推出一而再再而三的自取其辱，让你的想要修改的东西没过啊。一开始是因为有些法案太左，那人家认为你这样会破坏财政啊，然后他没办法接受。那你现在连程序都要修，所以人家说你要称帝嘛，不是吗？啊，所以变拜登帝了。不，所以我觉得他这个真的非常糟。我认为这个案子一定会让他民调再低了。啊，他已经很低了，35嘛，可能还会再低了。33吧，我看到33，还会再低了。这个你不要惊讶了啊。那他再这样搞下去，那年底其中选举大概没救了了。嗯，因为这种法案真的历史上非常少见了。那既然是由他来呼吁要通过，这简直是不可思议啊！这为什么会不可思议？就是讲说，原本呢是要一个法案通过要60票才能够过关，他说不行啊，因为你会阻挠我啊，所以他说51票就可以了。所以大使你怎么看？因为现在呢，这个众议院这边又有另外一个投票权法案嘛，要送参议院来表决。看起来你自己民主党的人都已经摆不停了。那里面有一些内容，比如说呢，当投票日定为国定假日，这还好嘛，要求各州的政府为提前投票预留最低的期限，这也还好，没什么争议。但是呢，允许投票日当天办理选民的登记，那是不是有可能用动员的方式呢？这个非公民未来都可以来投票吗？另外还有允许任何理由改以通讯的方式完成缺席的投票，就被说那个邮寄的投票可能对民主党比较有利啊。所以大使你怎么看？拜登要改这个议事规则，然后又有这个所谓的投票权法案，看起来呢，他好像也不太能够过关啊。他现在共和党就是说他试图作弊啊。他尤其他就是说，在这个投票当天哈，允许选民登记，
还有对于这些所谓的通讯选票哈这些问题啊，过去共和党的就一直批评这些民主党州啊，把一大堆这些哈没有投票权的人哈，把他一起哈让他舞弊哈来参与投票，这些包括一些非法移民啊，就是说还没有取得正式美国公民身份的、啊，他们也这个就是在这个这所谓的所谓在这个兰州里面哈，那么有很多非法舞弊的。那他认为这些拜登这一次就是想要这一次哈，想要做好对民主党有利的这种选举规则的安排，投票规则的安排。所以这个是一系列的，这个对美国的这个政治生态啊，我觉得共和党认为是一大危机。所以我看他们这个头头通通出来说话。对。然后这里面再加上拜登自己在 Atlanta 哈 ，Atlanta 这个就是 Georgia 的这个 Atlanta 首府 Atlanta 做演讲的时候，语气非常的激烈，是非常非常的激烈，而且他我没有看到他前面的观众，后面坐了一排的这些哈观众哈，大概有八成都是黑人，因为亚特兰大是我美国所谓的这个民权的圣地啊，也是民主党哈当时在70年代推民权法案的时候啊，那个得到当地的民众很多支持，所以他特别选 Atlanta 这个地方啊，本来就是有一点点哈，在强调民主党哈是注重民权的，注重人权的。然后呢，可是问题他里面用的这个这些，尤其是70年代民权运动的时候，用这个 Wallace 州长，那个时候 Wallace 州长是反这个平权的。那么这个 Wallace 州长事实上在76年，现在美国还有人记得他。那对于他在美国历史上定位哈，那个极右的不见得认为他是一个坏的总统啊，所以这个就是说，拜登最近都是超前把一些美国政治上有争议的人物啊盖棺定论，所以现在我看像 Fox News 啊，他们几个评论人就一直在讲说，拜登就是今天是分裂美国的罪魁祸首，他不断的在分裂美国。而且他在无端的指控好右翼好，给右翼戴上帽子，比如说他说 insurrection 就是说这种好暴动，他说这一次到目前为止1月6号美国参加那一次啊1月6号国会包围事件的人啊，没有一个是被用所谓的暴动的名义罪名起诉的，可是他们就一直用这个暴动这个名义好，所以他们就在质疑拜登是不是太早对很多事情定案了，而且他在一个还在争议的过程中他就定案，包括70年代的华莱士州长哦，这个你去看美国的民权运动的时候他是很有名的，当时他用他的国民兵啊反对什么，反对这些哈民权运动者带黑人的学生进入美国的大学去念书，那结果他最后一刻呢，那时候江胜总统把他的所谓的国民兵的权利哈，把他剥夺了。是，他顺利的让这个黑人的学生啊，因为美国有钱以前在那个时候多不公平啊，黑人不能进那些大学的。对，对他那一次，所以华莱士变成一个反黑人平权的一个标志性人物了。那当然就是说，站在民主党的角度来看的话，他当然是一个反人权的分子。他其实这次就。拜登就把他提出来，就说就是他是一个等于美国历史上哈一个十恶不赦的坏人，那这对有一部分美国人不是这样看法的人哈，就当然不以为然了。所以现在就虽然这是一个这个投票权的争论哈，可是啊拜登的这个措辞哈太过激烈，株连太广，而且对历史的案件哈做了过早的盖棺定论哈。那我觉得真的如这共和党先批评他，他是正在分裂美国。那他为什么要做这件事？那基本上也有解释。那我认为拜登现在什么样？拜登已经在走偏锋了。他现在自己要走激烈路线，因为为什么？他要提振自己的声势。那这是一个相当险棋，相当右派的一个法案。这个人家说这个谁 Sanders 会最高兴。Sanders 是民主党里面最右派的，所以拜登现在跟比较右派的人在一起，那我是觉得他有点走险棋，然后他事实上要掀起另外一个政治的争论，把现在的很多的这个哈美国面临的困境，内内外外的这些问题啊，他是说可能是试图转移注意力。我也看到拜登在演讲的时候，看起来这一次看起来还挺
挺火力四射的，就没有讲错话，看不像那不像七十八岁的老人，七十九了啊，七十九，他真的是在那个演讲里面哈、哦，这个是哦，完全放出这个放手演出，可是太强烈了。OK， 那现在这个问题，其实美国啊、哦，这个两个党哈、哦，玩选举的游戏规则哈、哦，那已经玩了几十年，这是美国民主政治最可笑的一页。嗯，美国每一次选举之前会怎么样？会重划选区，那个选区啊，划的这样子哈、啊，可能这样子，这边突然把这边一个康底呢跨进来了，哎，这边又把它划出去了，为什么？就是都划成自己有利的选区，所以美国的选区划的非常奇怪，那是，而且每次都在改。这件事情呢、啊，就被讲说你这个民主党的这些市长、哦嗯、就真的有很多算计。比如说呢，纽约市的、哦、亚当斯、哦、市长，他就说可以让80多万的非公民可以投票啊，在2023年就可以实施啦，是不是就在算计？另外呢，加州的州长他也提案说要为非法的移民来提供健保啊，那这个的共和党看起来就是说你就是为了要选举嘛，这就是有修改对自己有利的游戏规则，另外一个收买选票。所以民主党现在就大量的对税非法移民哈，各种哈移民哈，给予他这种大赦也好，或者给予他这个合法的身份。那像加州的我就给你保险的这个福利。所以美国这个制度哈，真的你深入去看啊，真的是哈问题太多了。那现在是不是要所有的问题都要爆发出来啊？我是觉得哈，离整体爆发啊，发一次这个大打摆子一样哈。就是说那个真正打一次大摆子的日子我看越来越近了。嗯，美国被说你现在是不是有点底气不足了，被俄罗斯也看穿了吗？想问一下汤老师，因为现在呢，最近俄罗斯呢跟美国呢在叫板当中，但看起来呢，俄罗斯他也有一些话语权，而且还蛮呛的。比如说呢，美国参议院这边有公布说要制裁俄罗斯的草案，说普丁也是制裁的对象，结果呢，俄罗斯这边的外交部发言人就开始说，美国如果制裁俄罗斯总统是无耻之举，而且将视同事断交。汤老师，你怎么看这个？俄罗斯现在也是很呛的、哦。俄罗斯是很呛的。这个，我觉得这个情况呢，有点像1962年的这个古巴飞弹危机啊。是，古巴飞弹危机那个时候呢，当然这个情势也蛮复杂的啊。有一部电影叫做《惊爆十三天》，那个讲得非常清楚啊，就濒临大战，而且是核子大战啊。那当然了，这个结果是什么？我讲过程，不必说了。我想讲结果啊。结果呢，是苏联当时呢从古巴把他的飞弹撤回去了，而美国呢，同样的把他的飞弹从土耳其还有意大利呢也撤回去了啊。那所以现在的这个情况呢，我觉得这个可以类比的，意思就是说这是一个从量变到质变的一个过程。所以量变的意思呢，是说美国他一直不断的加上西方的国家来支持乌克兰。啊，包括你要给他武器啦，包括可能还要慢慢要有这个军队进驻，当然这个是人数很少的。那另外呢，这个普京就讲了，你如果说跨越我的红线，这个红线当然是说一方面你给他武器，或者说你给他这个这个军事教育啦，或是什么这方面的东西，如果说一直增加到一个点的话，那普京就说那我就不客气了。那更不要说你要这个西方国家拉拢这个乌克兰，让他来加入北约，那就是更劲爆了啊！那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呢，如果说我们跟这个古巴飞弹危机来对比的话，它确实啊是有一点这个双方再度的嘎车啊，嘎到最后，那是不是说大家都能够退一步海阔天空？那我觉得这个几率是存在的，因为大家都不想为了这个当时的当地的现在这种情况呢来。把这个事情搞得太僵啊，那可是呢，大家都为了颜面，那美方讲了，他说，哎，乌克兰要不要加入北约，不是你俄罗斯来决定的，是乌克兰跟西方国家来决定的，是北约跟这个乌克兰来决定的。那什么你这个俄罗斯，你如果说你来决定的话，就表示说你要设定的这个所谓的势力范围，说这个是我们不可以接受的。可是你看看这个古巴飞弹危机，那是不是大家不都退一步了吗？意思就是说你把飞弹放在美国人门口。那美国呢就把他的飞弹呢放在这个俄罗斯门口，那不是结果呢还是一样啊？大家就稍微的这个啊缓和一点了啊。是。那所以我们是希望走上这一步。那可是呢，现在好像这个情况，这个俄罗斯这块
他的这个底气好像比较足。嗯，那美国跟这个北约还有包括这个欧洲国家呢，好像我看起来啊，嗯，讲搞不过这个普丁，因为普丁已经把军队开过去了。是啊，那如果说你这个他在自己的国内演习啊，你超越红线的话，那我就真的怎么样了？那美方呢，或者说西方国家呢，他说哎，我们不用这个军事方式来跟你对峙，我们是用经济制裁。他说你只要入侵这个乌克兰的话呢，那我们就用这个经济的方式来制裁你。那这样子的话，那当然看起来现在是这个普丁呢好像是略胜一筹，那西方国家呢好像这个底气不足，那是不是会真正把这个事情闹大？我觉得这个几率是存在，可是相当的小。应该是还是到最后还是应该要和平的解决。俄罗斯的底气为什么足？那当然是因为也跟中国大陆被说背靠背嘛。我想问一下亮哥，因为呢现在呢这个美国参议院这边就说有一些抵制的草案出来，比如说呢会抵制啊或制裁啊，美国会可能会出动，比如说俄罗斯的军事高层啊，好，银行机构啦，国内企业啦，或者是比如说呢 ，SWIFT 啊，给你制裁等等的，哈。然后呢，重点是包括普京。对，重点是包括普丁嘛，哈。那普丁就说你这样子就等于视同断交。那另外呢，俄罗斯的副外长特别还讲说，如果呢西方无法同意俄罗斯所主张的北约停止东扩，或者不让乌克兰入北约的话，那么俄罗斯也不排除在古巴或委内瑞拉来驻军，那不就是古巴危机 2.0 了？不，这个只是呛话而已啊，他根本做不到啊，他怎么可能到古巴跟委内瑞拉驻军呢？他根本就做不到啊。事实上，真正有可能做到的是，你参议院如果通过这个立法，他要求拜登要否决他啦。如果拜登不否决，那俄罗斯就跟你断交了。他的意思是这样。所以拜登是民主党提的呢。我知道，所以拜登就必须去运作嘛，叫他不要这样子提，因为普京怎么会在乎你金融制裁他呢？对啊，已经制裁了。他怎么会有海外资产呢？他在俄罗斯的资产就已经够多了、所以，而且这些军方的人员怎么可能会在美国有资产？而且他的美元资产早就卖光了。对，所以而且这个参议院的法案里面还包括一条，叫做美国要想方设法让北溪二号不能运作。这个俄罗斯怎么可能接受？我觉得这个就是啊，现在美国很多东西已经不让拜登做决策了，要跳过他，要从国会直接立法。那如果这样搞的话，拜登就完全没有转圜空间了啦。之前的新疆的那个法案就是啦。是啊，这个比新疆那个严重太多了啦。北溪二号还有抵制普京本人呢。这个我认为如果真的通过，然后拜登还签署，我认为美俄一定断交了。一定会到非常严重的程度了。不用制裁，你只要签了，可能就断交了。不会不会，他一定会丢给拜登了，说拜登你要否决。OK。那反正你如果没有办法搞过国会的三分之二，那是你自己的问题嘛。那这个是拜登的这个烫手山芋，因为是你自己民主党提出来的。另外再来看到呢，想问一下介大使，因为现在被讲说所谓的美国常常说中俄的威胁论啊，搞这个所谓的情报间谍啦等等的，现在又来了英国军情五的这个地方来控诉说中国大陆的间谍渗透了英国议会啊，还说就是这个女生长期在经营律师的李真君，还说呢她跟中国共产党跟现任议员有意竞选的成为议会的人呢建立联系，向政界啦捐款啦，资金来自中国跟香港的非英国人。就汪文斌最新回应说，有些人会不会看太多007啦，我们又不干涉他国内政，没有必要这样做吧。前英国的前香港的前特首梁振英就说，如果向政界捐款向政界捐款就是间谍行为的话，那么香港的在英国的间谍可太多了。这个我觉得几个关键，就是说他们指控这个在长期在英国经营律师业务的李真居，他是国籍是哪里的国籍？是中国国籍还是英国国籍？那看起来他们讲他事实上在做的业务有点像是在做这个国会的这个游说工作，因为其实任何一个国会，尤其西方国家国会啊，他都有很多人试图去影响国会议员，用国会议员来制定对他有利的法案。台湾可多的嘞。对，这个其实就是所谓的选举民主选出代议士，这个就必然产生一个现象，最后权力都掌握在哪里？都掌握在这些议员手里面嘛。那议员这如果说他比较清廉一点，他还不会拿谋求个人利益。
如果说他比较黑心一点，他就借着立法的时候正好就接受这些相关的利益团体的好处。那这个看起来李真居的话，他事实上他是在做这种政界的联系。那当然他代表谁的话，那我觉得这个所谓的美国这个就是这个詹姆斯庞德的这个军情五处他的工作的地点应该要讲得更清楚一点。Okay. 因为这个讲法的话，我看以后我觉得太含混了，就跟讲新疆一样，拿不出任何实体的证据，对不对？那当然这个比新疆的还算有具体一点，他说是说这个就是说议员啊或有意成为议会议员的人建立联系。那建立联系的话，可能是为了他的这个所谓的他的律师嘛，他的受到他的这个委托人的这种委托嘛，去影响这些议员嘛。那所以这个整个那捐款的话，你知道这些民主政治这些议员都是可以接受政治现金的，对不对？那资金来自在中国和香港的非英国人，那这种太多了。因为我们今天台湾如果说议员接受这个汇款这个所谓的政治现金的时候，好像也没有办法查得这么清楚。对，可是法律禁止，法律禁止，外国人民团体法人不能捐政治现金。我们台湾是不行啊，不行。可台湾常常用这一块在国外，比如说在美国国会，希望能够帮我们做一些公关的手法嘛。你可能要转好几圈了、啊。美国是这样，美国是可以的。美国是你要接受这些哈，所以你去登记，你成为一个游说的人哈，或者说你就是一个游说团体的话，那你是可以接受外国的这种顾客。那因为这个美国是合法，可是呢，你所有的活动的内容哈，要定期的哈公开申报，然后放在网站上，每个人都可以去查。所以这个就是说，资金是从哪里来？我觉得就是说，他应该就是说要讲是不是有非法。那如果是非法的话，那就是你要看这个给钱是什么动机。那他是不是真的有政治动机呢？还是说纯粹是为了商业的动机，或者其他的影响政策、民生或者社会的政策？那所以我觉得英国这个军情五局有点像，好像在这个哈，怎么讲呢？好像没有足够的解释，含含混混的哈，就给人家带上一个很大很大的罪名。那我觉得这个李真居本身也是这个也是律师嘛，是他应该出来说一说，然后用法律英国的法律啊来保障他自己的权益。嗯，那我觉得这种所谓的本身就是一个间谍机构的哈。那号称别人在做间谍机构哈，我是觉得也有点讽刺了。对，哦，那可能他看间谍可能会看得比较清楚嘛，哈，但是应该要拿出一刀毙命的哈，不然就是你要指控别人是很简单的哈。我想问一下那个汤老师，因为呢你指控别人，但是你要拿出证据，比如说呢立陶宛呢就控诉小米手机有内建审查的功能，说有些敏感的字啊哈是不能出现的，结果呢德国也去调查了，德国联邦资讯安全局呢就说完全没有发现任何的证据显示啊小米制造的手机具有审查的功能，等于就很打脸了这个立陶宛啊。对这个问题啊，其实呢在川普时期呢就已经出现了，意思就是说川普说啊，或者川普的阵营说，他说这个华为的手机啊有问题，所以呢你们这些友邦的国家呢都不能使用这个华为，要签一个这个叫做干净网络协议啊，就要把跟中国呢的这些啊高科技的包括这个手机等等这些产品呢要划清界限。可是呢从那个时候美方一提出这个问题以后，德国就立刻打脸了。德国说这个问题我们可以解决啊，我们用科技的方式就可以把它，譬如说像你美国人所讲到的啊这些可能的弊病，我立刻就把它阻绝掉。所以说这种做法呢就使得德国呢就一直都没有追随美国。可是有些国家是听的话的，你像譬如说立陶宛啊，他就很听话，他就立刻，你美国讲什么我就立刻啊，那个说一动做一动。可是德国不是这样，所以说你到现在，你看现在他又开始又说了要变成小米了，
对，就从华为又跳到小米了，因为华为是比较大的啊，这个厂牌是比较大的，小米是相对的比较小的。但那所以说他这个意思就是说我要赶尽杀绝了。最近小米啊在欧洲啊还不错啊，还不错，就是因为华为被打了嘛，是是是，对不对？就是华为现在比较惨了嘛，那所以说小米的这个声浪就上来了。那可是呢，这种做法我是觉得说，德国它绝对是有所本的啊！那你美德国做得到，你难道你美国做不到吗？所以美国完全是政治的目的。所以那个德国的这些东西，他查得出来，美国也查得出来。那当然查得出来啊！那德国都查没有了，美国会不知道？所以说嘛，他所以说美国是搞政治嘛。OK， 一个搞政治，一个搞事实，所以德国很打脸的美国以及立陶宛嘛。今天谢谢大家参与了，拜拜。秦教官下召集令，支持中天的好朋友们，疫情呼吁大家加入订阅冲刺的行列，距离百万订阅呢，只剩下不到十万的差距了。所以朋友们，让我们一起按赞、分享、订阅，让全球的华人都看得到。